谢谢浮生。电线烧了吧，全场爆灯，还闪火花呢。那个英语越来越溜了。哎呦我去，你一说到英语我就想表现一下。Welcome to Sales 67. My name is Han Xiaxia. Nice to meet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 Benju, benju. 我会的 English 已经全部用完了。Game over. Game over. 说的啥呀？你听不懂，让你小时候不好好学英语。你要想跟我一样的话，你小时候就应该好好学。书到用时方跟上，告诉你，活到老学到老不停。现在听不懂了吧？觉得你跟不上我们了吧？太好了，这纽约十环英语，去你的，你这是没有麦克风，你要有麦克风的话你能干到二十环去。瓦尔卡姆兔十幺十六七 My name 一是张颂，要不 My name 一是汉夏夏 Let's to meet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对啊，不能笑。哎呀，我靠！有两把刷子佩服，哎，我靠，口音回不来了。有两把刷子佩服，这只发挥了我一半的那个功力。哎，说梦话来点英语去，这要是给我扔国外，能给我饿死我。哎呀，欢迎台湾海哥，台湾海哥，哎，我好像知道台湾海哥，台湾海哥好像是一个主播，你知道我怎么知道的不？有一次是怎么的呢？我有一次半夜睡觉，我起来上厕所。然后我躺下的时候呢，我就睡不着，我就想发一条动态给你们半夜，我合计给你们发什么呢？正好就是进页面的时候会有一大堆人在直播嘛。哎呀，某些人这名字没改。然后正好有那个直播嘛，完我就先没着急发动态，我就随便咔。哎呀，没搞！谢谢凤凰哥，谢谢。凤凰哥最帅了，这个名特别好看，而且你头像特别的帅，浑身都是毛。然后那个主页嘛，完就有个，因为我看那个。有个台湾海哥，因为我在学那个台湾话的时候，我就是总是装台湾，学那个说话的时候不是总学台湾话嘛，然后正好看见一个台湾俩字，我就合计好奇，我就点去了，完事我就看见海哥了，好像应该是那个台湾海哥，然后进去了以后，那海哥应该有三四十了吧，哈，这也太势利了，哎呀，开玩笑呢，凤凰哥都熟的都快冒泡了。你别这么想别人，别人我能这么逗吗？就逗他们玩呢。这孩子怎么说啥都当真呢？还太势利了。你一天你就是拿小本记主播缺点呢。你不记走俩缺点你就闹心，你这种人就是。然后那个他就进去，我就听他说一句话，进来的人不一定要送礼物啊，可以点一下关注啊，点一下关注哦。哦，这个没有关系了啊，没有关系啊。然后我今天听了说，还不知道怎么就听睡着了。哎，说话哦，不，没有送礼物，也没有关系啊。大家可以点一下关注啊，关注。谢谢大家，欢迎这个朋友走进我的直播间哦，欢迎这个朋友。送不送礼物真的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的。我一直听他这话，完睡着了。完我起来的时候还在他频道呢。欢迎祝晴生日快乐。
好好说话呀，我已经不懂得怎么好好说话，怎么讲话。那你们让我怎么讲话呀？我现在就是在好好讲话呀。是主播号去的吗？哎，你们这些人吧，问一些重点。你说这让我怎么回答你们？台语有点像，还可以啦。你这样子讲是不对的啦，这样子吗？难道是用无敌哥的号？无敌哥的号去了，进去就不会再出来了，就进去就再出不来了啦。进去不刷个10000块钱，怎么好意思出来啦？给大家唱一首歌曲吧。他不像晨晨可以开号去任何的地方，可以不刷钱，厚着脸皮就出来了。但是无敌哥那个号不太好了。晨晨是来风有名的抠神呢。在别的房间听了一首乖白骨哀啊，听完了以后回来给我宁可空刷了，空刷也不给别人刷，真是扣到家了啦。给你们唱一首往事如风啊。往事随风啊，我靠，我说话有点改不过来，谁帮忙我靠。我怎么说哪句话都这么说的，我改不回来。想想啊，唱一首韩红版的《往事如风》。谢谢浮生，谢谢我的凤凰姑姑，谢谢浮生，谢谢凤凰哥。去飘向未来，掉进眼里就流出泪来。曾经沧海无心感慨，有时孤独被阳光实在，让青春去，让梦秋来，让你离开。舍不得我，一切都是为了爱，没有遗憾，还有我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昨天花谢花开，不是梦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痛。昨天潮起潮落，都是我，都是我，都是我。这么就是对的，默默。谢谢我们家分享的小号。小浮生，你的影子无处不在，人的心事像一颗尘埃，落在过去飘向未来，掉进眼里就流出泪来。人尽沧海无限感慨，有时孤独比拥抱
实在，让青春去，让梦就来，让你离开。舍不得我，一切都是为爱，没有遗憾，还有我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昨天花谢花开，不是梦，不是梦，不是梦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明天潮起潮落，都是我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昨天花谢花开，不是梦，不是梦，不是梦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明天潮起潮落，都是我。飞翔，谢谢。妈的，真难听！哎呀，有人骂我怎么办？快点，我的勇士们，快出来保护我！妈的，那你还听？哎呀，不行，妈的是骂人的话，我不能学你讲话。是不？对，不理他。说完以后，我才知道这是骂人的话。你是坏蛋，你叫我骂人。你看给我没打氧气的，听完了，便宜都占完了，才说难听。正好在我最后一个音落了的时候，好好的听完了，才说难听。夏夏有不会的歌吗？有的，看看啊。夏夏家乡下午发生了强台风，给首歌。唱一首家乡吧，然后希望你那边不再刮台风了，只有热的时候刮风，不刮台风。送给你一首家乡，希望这个宝贝儿家乡一切顺利啊！你谁在打哈哈呢？不许乱笑，这时候还能笑，可惜没任务做。凤凰哥，你在这陪我就行了，你不用做任务，你在这块就已经是任务了。给他唱一首家乡啊，宝贝，送给你。谢谢钟磊。夏夏，你下播时间快到了，是呀、啊、是呀、啊，快到了，马上就到了，深圳了。哇，谢谢我凤凰哥。我的家乡在渔歌泽，那里有条美丽的河。那妈妈说，牛羊们生活，那是一位菩萨保佑的。凤凰哥，蓝蓝的天上白云朵朵，美丽河水泛清波，雄鹰在这里展翅飞过，留下那段动人的歌。雪花，哇！哦，玛尼玛尼贝贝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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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玛尼玛尼贝贝花。欢迎我们家雪花，谢谢我们家雪花送的礼物。
老粉丝是不是？还有我的凤凰哥，恭喜我凤凰哥圣诞了，别想了。江苏盐城龙卷风，愿一切安好。对，我的家乡在日喀则，那里有条美丽的河，喇嘛来说能让满山坡，那是因为菩萨保佑的。蓝蓝的天上白云波波，美丽河水泛清波，树荫在这里展翅飞过，留下那段动人的歌。马上彻底休息了，还有五分钟六分钟，这首歌比较合适。掩不住太多的世牵挂，说不完太多是心里话，艰难的时候你别忘了我的祝福，记得吗？红花最爱被那美丽的花，伴着你都是些知心的话，亲爱的路途你别忘了我的祝福，记得吗？当你离开家乡的那一个瞬间，去寻找你那向往的明天，当你踏上旅途的那一个冬天，送一个祝福吧。艰难永远是昨天，唱跑调了，完了，忘调了。明天又是一个艳阳天。不好意思啊，这首歌真的不怎么唱，就是心意到了啊，就是忘调了，后面自己编的调没唱好。谢谢神经病，没自己招了吧，确实跑了。夏夏，你唱个唱个问，肯定醉倒一片。你别逗我了，你就是想让我给你唱你喜欢的歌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呢？那就学了呗。谢谢快乐。最后我还能唱一首歌，两首歌，一首唱半首。问好听。谁让我心痛？谁让我心痛？谁会在你忧郁的面容？谁会在乎你的冷漠的心事？对他会痛。好久没有唱《白骨哀》了。哦，好吧，给大家唱一首《白狐》，都是姓白的。
千年的湖，千年爱恋，千年孤独。长夜里你可知我的红妆为谁补，红尘中你可知我的秀发为谁梳。我是一只守候千年的狐，千年守候，千年无助。情到深处盼我用美丽为你起舞，爱到同时听我用歌声为你倾诉。寒窗苦读你我海誓山盟，铭心刻骨，金榜花烛前世天涯漫漫陌路殊途。能不能让我为爱哭一哭，我还是千百年前爱你的夏夏。多少春去春来，朝朝暮暮，生生世世都是你的湖。听我唱歌都听混了，这是原来的歌程，本来的歌程，现在成糊了。我是一只守候千年的狐，千年收藏，千年无助。情到深处看我用美丽爱到同时听我用歌声为你倾诉，寒窗苦读你我海誓山盟，铭心刻骨，金榜花烛见证天涯漫漫陌路殊途。生世世都是你的湖，能不能让我为爱哭一哭，我还是千百年来不变的白狐。多少春去春来，朝朝暮暮，来生来世化作你的湖。多少春去春来，朝朝暮暮，来生来世还做你的狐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我的宝蓝，谢谢我的飞翔，飞翔。宝蓝，你是手机上的啊？飞翔啊，你是我，谢谢这个三哥，我唱最后一首歌行不？欢迎我菊花哥，菊花哥你还在外头呢。嗯，飞翔是我见到第一个每天刷十个喜欢的，然后每天都能上榜过前的。你看着不起眼，他十个十个喜欢，他这十个十个喜欢。他一直刷到结束啊。
菊花哥你去接谁去了这么晚？然后刷一个女人，哦对，好，宝蓝，宝蓝是，宝蓝是怎么的呢？宝蓝是咱们论坛贴吧的管理，他对我特别的好，特别喜欢我，他本人对我就特别的好，但是为什么不能经常来呢？因为喷子太多了，他需要管理，所以平时很忙。菊花哥说什么？菊花哥说我表妹亲的，哦。你表妹亲的，好吧，不信了吧？嗯，你可别让表妹听见你玩来风。你要是让表妹知道你玩来风的话，她就告诉阿姨去了。要我。我要是你小妹儿的话，我肯定就告诉我说妈，我说我哥在玩网络的那个，他天天在给主播刷礼物呢，他都不给我找嫂子，然后他总刷礼物。那我这种欠欠的，我估计我就可爱告状了。嘿，忙完就来听你唱歌，谢谢我宝来。哈哈，解释就是掩饰，哈哈，他不敢。为啥呢？我怎么感觉谁都不敢整你呢？默默呢？噔噔噔，唱一首《白骨哀》送给咱们家晨晨吧。晨晨在咱们家能挺这么久也不容易了，天天的背黑锅啥的。咱们家晨晨真挺好的，说实话，真挺好。不但外表长得帅，然后性格也特别的好，所以说特别喜欢逗他，没事跟他开开玩笑啥的。大家肯定觉得我这一句话后面肯定还有话，不可能就这么夸他就当结尾了，你们错了，今天真是夸的。是准备要开啥了？你看你这种人，你要是不能好好相处，你就提前跟我说一声，对你好一点吧，你要不习惯虐你吧，你又跟那会儿喊疼，你到底是想怎的？你想让我用一个什么样的方式对你？打完一棍子再给个甜枣，岁月你别跟他挑拨离间。你一天能不能起点好作用？你看你今天从头到尾，我开直播你说话，你哪句话说的是特别好听的？我说我长得好看，你说谁瞎了吗？还是就类似这些话？还说人虚伪，昧着良心说话，那你干啥呢？搁这块儿，完我夸晨晨，哎，你又不高兴了，这个，真甜。打是亲，骂是爱，咱家人今天就喜欢跟我干。像无敌哥，学你们学学无敌哥，不是我捧无敌哥，无敌哥压根就不愿意搭理我，进来就挂机，想打仗都没机。别管小黑粉，接着夸。他从来都不屌我，就是挂机王。对，哎，你，是的，我整容了，我每天都在开直播，每天都是微整一下。第一天嘎双眼皮儿，完第二天确定消肿了以后，我才能开直播。一直都是这样，怎么整成我这样的？怎么整成说失败了？我操！哎呀，谢谢吴迪哥，吴迪哥你别这样了，你别好像是我一提你名你就出来刷礼物，这样的话整的就像是哎呀不好，别！哎呀，行了，就刷齐家行了，你肯定要凑整剩三家，三家送我送你了，到时候别刷了，送我送你回礼的吧，就这样吧啊。好了，我给大家唱一首歌啊，唱一首《白骨哀》，送给晨晨。等一下啊，《白骨哀》，拦都拦不住。我夸你啥了呀？我从头到尾一直没夸你呀、啊。我啥时候夸过你呀、啊？
道刚才那个老雪花来了，放首告诉你了是不是？你可以给我加了。心沉落了沉，叫谁的往事尘封，字里行间的墨痕倾诉着谁的泪痕，说起话愁思几行，墨迹笔添了一片几分，徒留曾经在笑我们天真。那年你纵马驰骋，雨雪沙场守关城，当号角响彻前阵，一马一枪为国争，是你的铁骨铮铮在岁月里留下坚贞，而谁又能回答我的亲吻。唏嘘往事如同烈酒一般，能将思念二字尽数沾满，却无法将你从回忆中缓缓掩埋，留我在谢谢晨晨，这晨晨，你看又来劲了，这脾气你看，下回这谁还敢给你唱歌？你准备刷一百组是不是？行了行了行了，十组行了，你剩下九十组算我送你的，行不行？啊，别再刷了，别再刷，算我送你九十组的，行了不？别刷了，算行行了，差不多得了，别没完没了了。欢迎唯我独尊。我出一曲千叠粉，千丝百尊绕情冷，蛊惑了色盲众生，却赢不了你的魂。回眸中你很残忍，独独留下了我一个人，留着一份承诺，一份痴等。那年你纵马，哎我靠，我有点笑的，我就纵马笑怎么办呀？键盘是雷蛇的，咱们自杀了。你的身影依旧在，如今血染的沧海已在衣冠中里长埋，那是你半生的终骨肝胆。唏嘘往事如同烈酒一般，能将思反正我也不想唱了，不是你们别的，我明知道我笑点特别低，明知道我一笑就收不回去，完了你们在公屏总是这样的，搞得我像很不认真似的。其实我唱歌每首歌都认真，那你们非得这么对我？不是不是，我这个键盘经常有人问我什么牌的，完了咱家飞翔就可有意思了，把型号
English 打了一大排，我靠，就像帮我宣传键盘，我是有好不容易有一个人问，哎，你键盘什么牌？飞扬又开始出来了，键盘是雷蛇在发呀。飞翔能不能别逗啊，那天什么广告你都做，你这成人习惯了你。飞翔就因为飞翔跟我买了一样的键盘前几天，所以别人一问这键盘是啥牌的，他就跟过电似的马上告诉人家，就巴不得让他知道他还是用的雷蛇。哎呀，这实际最能笑，我也不知道为啥笑，我逮着个东西我就想一直笑。哎呀，我就什么性格的。我回来了，夏夏，欢迎你。飞翔，你不会是在淘宝上开店的吧？你在这块儿潜伏打广告了吧？因为好像在想宣传啊，那倒是，就飞翔挺有意思的。夏夏都，他根本就无视我说的话，他自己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他就想，他就自己在那块说话。夏夏上白怀，等我全给你们禁言了，我去。哎呀，小时候哎，好好的歌听着，你们怎么老看键盘？谁知道他们咋回事儿？哎，你进得过来吗，晨晨？扇子啥牌的？帽子啥牌的？哎呀，我去，哎。可是我都笑晕了，都快，你别玩恋呀，你都笑晕了啊，你活的也太轻松了，一点愁事都没有，我觉得这你都能笑晕，我去。好，我最后唱一首歌啊，今天跟大家玩那啥，唱一首丫头送给大家。等一下，那个下面给大家那个说一下这个投票啊，大家可以给夏夏投一下票，还没有投票的宝贝抓紧一下好不好，这个投票就靠大家了啊。然后投票是点击那个这个的首页，点完首页了以后呢，进到首页看见大图了，看见大图下面有一个这个，大家往后翻翻翻再翻，看见了这个，看直播听口令，进去了以后呢，靠右边有个排行榜，夏夏这个小手揣兜喊夏夏，然后大家给夏夏投一票吧，谢谢了啊。是每天都可以投一票，一个号可以投一次，或者是一个号用不同的登录方式，微信登录啊，微博登录啊， QQ 登录啊，这些都可以重复的投，然后大家试一试吧。手机党就在发现里面的全民直播，点进全民直播以后也是按照我刚才教的那个方式找到那个广告牌，然后进去找到小手揣兜喊夏夏，就能给夏夏投一票了。谢谢大家了，虽然说我都不知道谁是谁谁投的，但是谢谢咱们家的所有人，还有别人家的大哥支持夏夏的啊，就不一一感谢了，因为后台不显示都是谁。谢谢大家对夏夏支持，给大家唱首最后一首《丫头》送给大家啊。明天早上我还要早起放风筝，然后今天就得下了。最后一首歌，欢迎我们家不刷不刷呀，你是不是江苏盐城那边有龙卷风了？照顾好自己啊。给大家唱一首《丫头》。好像他们说江苏那边有那个台风啊，那什么，我也不知道哎，听说的刚才。欢迎听歌，盐城是吧？4325是啥意思啊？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因为我害怕寂寞，你在我面前绕来绕去的，我变得恍惚了，感觉这就该是我最终的幸福生活。福生，飞翔。其实你真的是挺闹的，在我耳边大呼小叫，可你又是我掌中的宝，我欣赏
的骄傲，是我灰心的时候带给我希望的药。你有那么长的睫毛，眨一眨眼泪就往下掉，我的心开始如刀绞，每次我都罪责难逃。我这乖乖的坏坏的傻傻，是你心上甜蜜的伤口，你是对的你是错的，反正悲剧都是你定的。我那不胖也不瘦的傻傻，你总拼命着减肥的理由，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很享受。谢谢我们家天下，谢谢所有的小伙伴，咱们家的房间的还有我们的雪糕，谢谢我们家晨晨，晨晨你最帅的。没有那么长的睫毛，眨一眨眼泪就往下掉，凤凰哥，我的心开始如刀绞，每次我都罪责难逃。我这乖乖的坏坏的丫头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，你是对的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。我那不胖也不瘦的天下，你总拼命着减肥的理由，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。我这乖乖坏坏的丫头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，你是对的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。我那不胖也不瘦的丫头，你总拼命着减肥的理由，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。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因为我害怕寂寞，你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变得恍惚了，感觉这就该是我最初的幸福生活。谢谢谢谢我们家一志飞翔还有宝蓝，耳机掉了。谢谢谢谢我们宝蓝，还有家飞翔，还有家一致的女神，谢谢公屏咱们家小伙伴，房间里所有的小伙伴。好，这个唱完了，每次唱这歌的时候都感觉好震撼呀，都感觉咱们家好像一听这歌就像过电了一样。养成了一种习惯了，就是互动啊氛围啊真的就是特别的好。这你们这投票要是不给我冲第，欢迎董，你们这个投票要是不给我冲第一的话那就不对了，咱们家这人大家也看见了这么多，你们要是不加加油的话那能行吗？这咱家人摆着呢，这该投票就往上投吧，想啥呀，
一天一票，一个人一个号。怎么投票啊？让他们等会儿文字讲你啊，宝贝。加油啊，我们家宝贝。然后今天直播差不多就到这就要结束了。明天夏夏要起早去放风筝去，他们说放风筝对颈椎好。浮生若梦，等会儿他们公屏就开始开教学了，你们要是愿意等一分钟的话，他们就告诉你怎么投了。欢迎龅牙，谢谢今天所有给夏夏投票的宝贝，还有全程陪我直播的，还有送星星的所有宝贝啊，还有在房间里没说话就是安静听我唱歌的大哥们，谢谢大家。然后今天直播到这结束了，咱们明天再见吧。然后没事会看一看夏夏动态啥的啊。谢谢所有哥哥对夏夏的支持，不一一感谢了啊，夏夏都知道都记在心里了，谢谢大家。还有我的菊花哥呀，我凤凰哥呀，这些啊，谢谢。还有默默，还有我们家的所有宝贝，谢谢大家。咱们说晚安吧，宝贝，不要下太晚了啊，都我都把直播时间调了，那样的话咱们就都别熬夜啊。夏夏姐晚安，你可别卖萌了，你都比我大一轮了。今天就夏夏姐。晚安，宝贝们，谢谢大家辛苦。